来吧，兄弟姐妹们，大海又落潮了啊！看大海的头发已经长长了，今天咱来给他理理发。出发！直接来到海边就发现了一只，哇塞，哇，好凶的螃蟹啊！这是一只滑盖蟹，这个比较大啊，挺漂亮啊，收了。哇塞，在这里又发现一个皮皮虾，正在找男朋友了。哇，它是螳螂拳，嘿嘿，哎呦，吓我一跳！哇，这个比较肥，你看，哇塞，收，这个老棒了。哇塞，大家要仔细看啊！这可是大河里的隐藏高手啊！哇塞，看，这是一个鸦片鱼，我去，你看它隐藏自己了，嘿嘿，不见了，特别会隐藏啊！啊，出来吧！哇塞，在这儿发现一个这么漂亮的一幕，看这八爪鱼游泳的姿势，真漂亮。咱们也如果喜欢大海的话，喜欢户外赶海的话，小伙伴们帮我点上一颗免费的小红心，看我赶海直播喽！快手。拥抱每一种生活。